我们成亲吧。你爱不爱我？啊？你爱不爱我？姑娘，啊不，仙女，你这不是强人所难吗？这世间万物，唯有真心最难交付。你我不过认识短短几日，你让我怎么托付？你硬要这个虚名的话，那就这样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冤，你就是那个央，咱俩先处着。但只要钱到位，本冤定然跟你合欢结发，真心相许，如何？你给我等着，我有办法让你对我动心的。嗯，好啊。这家伙满脑子只有钱，完全不懂得爱情滋味，得想办法让他心生向往才行。快过来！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这哪有什么好生意啊？此时呢，正是兽人们合欢的季节，你听听。雌蛙吸引雄蛙的叫声，你不会想跟我合欢吧？我是带你来喝喜酒的。啊，喝喜酒啊？哎，行吧，还能省顿饭。走吧，走。这是我的礼物，这是什么？这么热闹，哎，吃吧。我们也去吧。来来，走。这孔雀一族向来以多情闻名，你看看他们多高兴啊！所以说呢，这人生的美好，除了钱财以外，还有爱情。是啊，我怎么没想到啊？你想不想？来，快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让我们一个。没有请，子晴，子晴，对你可有触动？你想不想？啊？哎，我们成亲吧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说，我们成亲吧，你同意吗？你这么快就想明白了吗？嗯，择日不如撞日，想到就要做到，我们成亲吧。啊，这么快啊。嗯，恭喜二位，恭喜恭喜啊。谢谢谢谢。在下有一事，不知当不当讲，能否将二位的二手婚服卖给我呀？啊，是婚服。买婚服呢，再赠一个灯笼，这不过分吧？这啊，